四川小矮人村村民和庄稼集体变矮，罪魁祸首就是镰刀菌。镰刀菌能诱发村民骨关节病，使软骨组织停止生长。植物感染了镰刀菌也会抑制自身的生长代谢，走向枯萎甚至死亡。镰刀菌造成的矮小是不可逆的，即使明白了真相，村民们小小的个子依旧要挑起生活的重担，偶尔整理着内心的诗和远方。身高只有80厘米的村民蓝奇就有着一个远大的梦想，要到 NBA 里打篮球。这样的想法一般人都很难达到的，对于他来说更是痴人说梦。但蓝奇并没有因为身高自卑，反而对着镜头大声地说着自己的梦想，录制成视频给自己的粉丝看。他还向粉丝们讲述了以前进大城市的经历，因为太矮，他坐车都是免票的，逛服装店时常被热情的导购引到儿童专柜。如今旧日的辛酸已经咽了下去，面对镜头，他将一切说得云淡风轻，引得观众开怀大笑。像蓝奇这样的人，村里还有很多，他们变得比老一辈人更开朗，敢于出去闯荡世界。即使城市对他们而言都是放大版的，他们也会拼尽全力走得更高。小一些的儿童都在附近的阳明小学念书，除了长不高，他们的身体状况以及智力都和正常人一样，享受的教育也是绝对公平的。新生的三代子女身高逐渐有了增高的趋势，有的甚至已经到了1.5米。在未来，这个村子可能会有更高的人出现，真正出现一个 NBA 巨星。知识TNT，专注你不知道的食物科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